弟兄姐妹平安，今天我们来看创世纪第13章1到18节，亚伯兰与罗德的冲突。亚伯兰带着他的妻子与罗德，并一切所有的，都从埃及上南地去。亚伯兰的金银牲畜极多，他从南地渐渐往伯特利去，到了伯特利和爱的中间，就是从前支搭帐篷的地方，也是他起先筑坛的地方。他又在那里求告耶和华的名。与亚伯兰同行的罗德也有牛群、羊群、帐篷，那地容不下他们，因为他们的财物甚多，使他们不能同居。当时迦南人与比利洗人在那地居住，亚伯兰的牧人和罗德的牧人相争。亚伯兰就对罗德说，你我不可相争，你的牧人和我的牧人也不可相争，因为我们是骨肉。遍地不都在你眼前吗？请你离开我，你向左我就向右，你向右我就向左。罗德举目看见约旦河的全平原直到索尔都是滋润的，那地在耶和华为灭索多玛俄摩拉以先，如同耶和华的园子也像埃及地。于是罗德选择约旦河的全平原往东迁移，他们就彼此分离了。亚伯兰住在迦南地，罗德住在平原的城邑，渐渐挪移帐篷，直到索多玛。索多玛人在耶和华面前罪大恶极。罗德离别亚伯兰以后，耶和华对亚伯兰说，从你所在的地方，你举目向东西南北观看，凡你所看见的一切地，我都要赐给你和你的后裔，直到永远。我也要使你的后裔如同地上的尘沙那样多，人若能数算地上的尘沙，才能数算你的后裔。你起来纵横走遍这地，因为我必把这地赐给你。亚伯兰就搬了帐篷，来到希伯伦曼利的橡树那里居住，在那里为耶和华筑了一座坛。在侍奉的路上，真的不但是有各种各样的挑战，亚伯兰曾经经历过，我们今天同样也会面对。前面亚伯兰刚经历过环境上的挑战，遇到了饥荒，亚伯兰似乎走了下坡路，似乎一切都会有很大的艰难。但是紧接着在这个时刻当中又出现了一个问题，就是内部的问题。内部的问题我想很多的时候更加难以处理，外部的问题有的时候反而比较容易。特别是我们华人来讲，很多的时候团结是一个很大的难题，外在的困难我们可以很容易的突破，但是内在的问题我们却很难。我们从今天的经文当中看亚伯兰与罗德的冲突，我们来学习我们该怎么样处理的冲突。首先我们看第一点，冲突的背景。从第一节到第七节，这个时候亚伯兰从埃及地回来以后得到了很多的财物，这个时候其实是他们的冲突是在他们拥有很多金钱财物的时候发生的冲突。很多的时候在患难的时候人比较容易同心，但是在舒服的时候安逸的时候，其实人的冲突就会容易产生。常常我们会说共患难易，共富贵难，这也是我们常常很多时候我们的问题。在安逸的生活当中，我们真的很多的时候很容易发生矛盾，当然在属灵复兴时同样也会发生矛盾。亚伯兰经历了属灵的低潮回来以后，再次的为上帝筑坛献祭，这个时刻是属灵复兴的时刻，但是内部却出现了问题，出现了张力。就像初代的教会，当他们房屋公用的时候，他们3000人5000人悔改的时候，但是到了第六章，使徒行传第六章，
还是出现了内部的张力和矛盾。还有一些客观的元素，为什么他们会有冲突呢？是因为那地容不下他们，因为他们的财物甚多。也就是说，很多冲突有的时候不是人为刻意去造成的，总会有一些客观的因素造成了这样的冲突。但是在这样的情况当中，我们知道外邦人也看着亚伯兰跟罗德的冲突，他们应该会怎么处理。我们今天也是一样，我们面对冲突的时候，我们应该怎么处理，外邦人也会看我们是如何处理的。我们看他们是如何的处理，有一些原则。亚伯兰他首先是主动的去处理这件事情，当发生冲突的时候，亚伯兰主动找罗德来解决问题，而不是坐在那里等待，也没有说去论断他，而是真的直接当面的去找罗德去澄清这件事情，就当面的责备胜过背地的爱情。并且亚伯兰也说，我们是骨肉，亚伯兰坚持一个原则，就是我们是骨肉的原则，我们是一家人，我们不可以这样再争吵。就像保罗所说，一个肢体受苦，所有的肢体都要受苦。亚伯兰当他找到罗德的时候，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则，就是他要缩小的原则，不要太多的人参与到其中，他个人单独去找罗德来处理这件事情。也就是说，我们在矛盾发生的时候，我们越小越好，就是说知道的人或者说参与的人越少越好。因为人越多的时候，这个矛盾它可能就变成了交叉，就可能就变成了不单单是两个人的矛盾了，这个问题就比较难处理了。就像圣经里面告诉我们说的，倘若有人得罪你，你单独去找他，单独告诉他，倘若不听再告诉同工，倘若还不听那再告诉教会，这是一步一步的。所以说我们先缩小原则。第三个就是说，我们看在冲突的时候我们该如何的做选择。亚伯兰他在面对冲突的时候他是如何选择的？亚伯兰他放弃了选择权，他没有选择自己要选择的。就像有首诗歌，就是放下为自己选择的权利。那首诗歌的这个歌词我非常非常的喜欢，就是我们要放下我们的选择权。虽然亚伯兰他拥有选择权，因为他是长辈，他可以首先选择，他有优先权，但是他放下这个优先权，他把这个优先权给了罗德。亚伯兰他放下了对权力的控制，包括对物质的选择。亚伯兰他选择了上帝的国度，他以国度的眼光去看，然后对罗德说，你选，你先选，你不要的我要。但是我们看罗德的选择是什么，他看到了平原、安逸、世俗，然后罗德逐渐的挪移帐篷，慢慢慢慢的靠近索多玛，直到索多玛完全的被毁灭。罗德的选择完全是根据他肉体的情欲去选择的。最后我们看上帝的选择，上帝他看到了亚伯兰，然后就鼓励他，神就选择安慰亚伯兰，然后神就鼓励亚伯兰说，你往东西南北观看，凡你所看到的我都赐给你为业。其实上帝选择那些真正愿意顺服的人，那些真正愿意放下自己权力并且放下自己的优先权让别人去选择的人。神选择是那些真正爱神的人，真正谦卑自己的人。透过今天的经文，让我们思考，当我们面对冲突的时候我们该如何的选择，我们面对婚姻冲突的时候我们该如何的选择，我们在面对社会在工作关系当中的冲突的时候我们该如何选择，同样我们面对在教会当中同工矛盾的时候我们该如何的选择。我们是选择名誉、地位、面子，选择物质，我们还是选择上帝的国度呢？以国度的眼光去选择呢？我们还是选择合一呢？我们还是选择
真正的骨肉的原则呢？透过见证经文鼓励我们弟兄姐妹，知道该怎么样的去处理人与人之间的冲突。我们一起来祷告，愿上帝祝福大家，让我们安静等候神。Thank you.